眼前这个双目赤红犹如丧尸一般的男人，居然是堂堂一国之君。只见他状似疯狂，随时都能暴起伤人。旁边的随从见此情况，赶紧命人取来宝物九龙笔，紧跟着皇帝胸前的一道黑印化作一团黑烟钻进了九龙笔内，之后他便逐渐恢复了正常。见此情形，围观的工人们纷纷被吓得跪倒在地。而皇帝之所以会发生变异，是因为体内含有苍龙印，这是一个与幽冥陶俑息息相关的灵印。每当幽冥陶俑出问题，皇帝便会遭到反噬，痛不欲生，唯有九龙笔才能为他缓解痛苦。放眼望去，全天下只有一个人能救皇帝的命，那就是前大理寺少卿麒麟。不过他现在人还在牢狱里，说是坐牢，但就是换了个地方享清福罢了。每天好吃好喝的伺候着各种美味佳肴、珍贵名酒，只要麒麟想吃的东西，甭管多困难，监狱都得想办法弄来，连狱警在他面前都得点头哈腰的尊称一声齐少卿。这天狱警押过来一个新囚犯，他是来自东营的浪人，明天就该上刑场了，狱警都不把他当人看，只有麒麟帮忙讲话，说该有的规矩不能少，还赏了这人一碗好饭。这下彻底激怒了牢房里的其他犯人，同样都是坐牢，凭什么待遇天差地别？抗议声越来越大，囚犯们纷纷要求狱卒给出说法。麒麟见状，索性打开牢门走了出来，对着这些叫屈的囚犯挨个骂骂咧咧。原本气焰嚣张的犯人们看见他出来，这会儿被吓得连个屁都不敢放，只有一个大光头不知死活的打烂了牢门，准备将麒麟胖揍一顿出口恶气。结果还没等出手就挨了他两巴掌，大光头顿时怒不可遏，抬手就要打，谁知东瀛浪人却突然出现，一把抓住了他，三下五除二便将其摔倒在地。不一会儿狱卒来了，说皇帝有请麒麟进宫一趟。那么问题来了，麒麟为何会坐牢呢？这一切还要从12年前说起。当年他爹齐相如残杀了300名工匠，只为拿到宝物九龙笔交给皇帝。当年若不是齐相如拼死相救，他根本没命活到现在。愚公齐相如连杀300名工匠，按照律法，他们全家被打入大牢，一关就是12年。可于私救命之恩实难不顾，所以皇帝开恩，准许麒麟在牢狱中依旧享受着奢靡的生活。但是现在九龙笔已经不足以支撑皇帝活下去，他只有12个时辰的活头了。皇帝知道只有麒麟能查清一切，于是一道圣旨拟下来，复原了他大理寺少卿的职位。现在的麒麟几乎就是有求必应，只要能查清九龙笔，他就是把国库的银子搬走一半都没问题。当然麒麟不是那种人，他要求将自己原本的手下全部复职，另外还要了那个东瀛浪人做手下，他是一名武士叫权藏。太子下了命令，如果麒麟在12时辰以内破得此案，就饶恕他们全家，并追封齐相如为世爵九卿。若是破不了此案，那么自少卿以下大理寺各部通通人头落地。于是麒麟带着九龙笔和几名手下去了当初存放九龙笔的墓室，可是还没等他们进去，旁边就来了几个刺客。权藏认出其中一人的出招跟自己一样，都是忍术，他们很快就落入了对方的幻术中，周围狂杀大作，麒麟一行人被困在其中。权藏因为熟知忍术，所以没有中招，他很快就见到了一个戴着面具的敌人，这个人精通幻术，权藏防不胜防。好在麒麟虽然不会什么术法，但身手也不差，而且有个好脑子，他及时破除幻境赶来支援权藏，只要打中面具男的本体，他的幻术就会暂时失效，麒麟很快便将其刺伤，他一把掀了对方的面具，谁知道这家伙还有后手，下一秒地上的面具男变成了一条锁链缠住了麒麟，原来这也是幻术。就在这时，一个大胖子冲出来，当场将麒麟撞飞，他瞬间倒在地上口吐鲜血，权藏想上前营救却被一把甩飞，这胖子像是练了金钟罩一样，麒麟一刀砍下去，他愣是一点事儿都没有。胖子看看麒麟，默默掏出葫芦喝了一口里面的东西，随即吐出一滩带有腐蚀性的绿色液体，虽然旁边的手下及时赶来挡下了攻击，但还是有一部分液体溅在了麒麟的手臂上，这玩意儿不仅有腐蚀性，还会向其他地方延伸。为了保住性命，麒麟只能选择割断自己的手臂，但对方显然不打算放过他，危急关头，一个红衣女子赶来挡下这些液体并带走了麒麟。等他再醒来的时候，发现旁边有个老人家，他是前清天监李信臣，跟齐相如有过一段渊源。刚刚救下麒麟的红衣女子是李信臣的义女易遥，她给麒麟安装了假肢。李信臣说自己虽然归隐多年，但在朝廷中还是有一些故人的，他听说了皇帝和麒麟的事儿，于是便让易遥暗中跟踪他们进行保护，这才能将其及时救下。之后李信臣带着麒麟去了一条地道，此时的他们还不知道面具男一伙人其实是太子派去的，他要阻止麒麟查案，因为只有皇帝死
死了，太子才能继承王位。可这一切众人还毫不知情。另一边的麒麟跟着李星辰来到了仪测殿，这里面记录着被人遗忘的历史，看守者是一个侏儒人。李星辰说，皇帝的诅咒跟幽冥陶俑有关，当年皇帝与敌军大战，命令李星辰铸造了幽冥陶俑，这些陶俑刀枪不入，所向披靡，成功助皇帝战胜。事后他让人修建了幽冥陶窟，用来安置幽冥陶俑，而九龙笔其实就是打开幽冥陶窟的钥匙，它蕴含了四灵印记的力量。四灵印分别是代表权力的苍龙印由皇帝掌握，代表智慧的麒麟印由齐相如所管，代表艺术的凤凰印由李信臣所管，最后是代表庇护的龟蛇印由铁背将军所管。麒麟得集齐这四个灵印，这样才能解除九龙笔上的四个钥扣，然后打开幽冥陶窟的祭坛。之后麒麟问起了齐相如杀害300名工匠的事儿。当年他为了守住祭坛的秘密，让人修建了18座遗冢，并杀害了那些工匠，这样才不会让秘密流传出去。结果幽冥陶俑闻到血腥味后复活了过来，齐相如也遭到了反噬。等李星辰赶来的时候，他已经杀红了眼，谁都劝不住。最后李星辰被齐相如砍断了一只手，而他自己也被反噬致死。李星辰把自己的凤凰印交了出来，皇帝的苍龙印也在九龙笔里，现在只剩下麒麟印和龟蛇印。李星辰刚准备告诉麒麟铁背将军所在的地方，旁边却突然飞过来一支箭，当场将其钉在一旁的墙上。原来是大胖子追来了，李星辰当场被刺死。麒麟上前将其引到通天塔下面，一摇看准机会砍断负责连接的铁链，通天塔瞬间掉落下来，直接压在了大胖子身上。谁知道他竟然举着通天塔重新站了起来，一摇连忙上前一刀破开大胖子的肚皮，麒麟趁机拿下他腰间的葫芦，将那些腐蚀性液体倒了进去，最终大胖子被通天塔压成了一堆肉泥。火葬完李星辰之后，麒麟带着一摇去跟权藏和自己的手下会合，他们已经打听到了铁背将军的下落，他跟皇帝一样都因为自身的灵印而痛苦。等麒麟赶到现场的时候，他已经咽气了。据说当年铁背将军在对战过程中身中30多箭都没死，一直躲在这艘船里。麒麟检验了尸体后背上的伤，发现那些伤口都是新的，他觉得这个死人不是铁背将军。直到一摇拿出两个吸铁石小人才恍然大悟，之前麒麟就发现这船上的司南仪总是指向一个人，而且敲打这家伙后背的时候会有铁片声，当年铁背将军体内的箭头未能全部取出，而司南仪里是有吸铁石的，会自动指向金属物，所以麒麟的猜想是正确的，那具尸体确实不是铁背将军。他拆穿了真相，真正的铁背将军被麒麟的智慧所折服，甘愿交出龟蛇印，并解释说自己之所以要与随从交换身份，是害怕灵印落入坏人手中。铁背将军再三叮嘱麒麟一定要保管好九龙笔，谁知话音刚落，一摇突然出现，直接一刀捅死了他，并抢走了九龙笔。一旁目睹这一切的女佣吓得打翻了手里的煤油灯，瞬间点燃了这艘船，人们接二连三地往外逃跑，只有一摇一心想杀了麒麟。原来他的生父就是当年修建遗冢的工人之一，一摇当时也在现场玩，他亲眼见到了父亲的尸体，之所以一直跟随李星辰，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杀了麒麟，好让他父债子偿。熊熊大火中两人打得不可开交，麒麟极力想要反抗，可那条假肢却怎么也动不了。一摇得意地说，这条假肢就是为了对付你的。很快着火的船失去平衡，彻底坍塌，麒麟眼前一黑，没了意识。等他醒来的时候，发现自己在一个地宫里，李星辰和一摇就站在对面。原来他根本就没死，而且李星辰一直记恨着齐相如，他不想毁掉幽冥陶俑，这是他们国家安定的关键所在，如果帝国知道了幽冥陶俑被毁，一定会趁机入侵，所以李星辰是不会让任何人毁了幽冥陶俑的。为了国家大事，死一个皇帝又如何？麒麟一直苦苦寻找的麒麟印，其实就在齐相如给他的一块玉佩里。李星辰集齐了四灵印，并召唤出了幽冥陶俑，接下来只需要以血为引唤醒他们便可。李星辰将匕首交给了易遥，让他手刃麒麟，以告慰那300名工匠的在天之灵。易遥倒是一点没客气，手起刀落扎进了麒麟的胸口，没想到里面却掉出来两个吸铁石小人，这是易遥父亲留下的。刚刚在船里打斗时，他不小心落下，被麒麟捡去了。也不知道为什么，一看见这两个小人，易遥的态度就瞬间180度大转变。刚才还对人家恨之入骨，这会儿又急得直哭，这不纯纯清风
安嘛，哭也没有用，麒麟的血滴在祭坛上，幽冥陶俑瞬间复活过来。就在这时，玄奘带人赶到了这里，这部剧里的人好像都有主角光环，一个两个的都能死而复生。铁臂将军不是挨了一咬一刀吗？他整个人都被刺穿了，竟然还活着，而且还道出了事情的真相。当年真正残杀工匠的人其实是李信臣，他铸造幽冥陶俑也完全是为己所用，齐相如拼死阻拦才保住了当朝皇帝的性命，可他自己却没能逃出来。易遥这才知道自己信错了人，然而为时已晚，李信臣一把甩开他，玄奘则上前与那群幽冥陶俑对战。易遥呢，默默跑到麒麟面前，我也不知道这大姐发什么疯，一刀割了自己的手腕，然后就开始给麒麟喂血。什么意思呀？新概念输血啊。更神奇的是居然还真的有用，麒麟喝完易遥的血竟然就好了。之后他上前一刀砍断了九龙笔，李信臣见状一把抓住易遥，拿他当祭品，创造了一个更为强大的幽冥陶俑。没想到这家伙的心智有一部分是受易遥控制的，李信臣被当场捅死，其他人也受到了攻击。眼看情况危急，关键时刻麒麟发现这东西害怕萤石，而且父亲留下的那块玉佩里就有萤石，他用萤石擦拭了一边刀刃，成功划开幽冥陶俑的外壳，钻了进去。麒麟想救出易遥，但是他已经被困住了，注定出不来。最终易遥牺牲自己炸死了这个幽冥陶俑。本来以为事情到这里就结束了，结果那个李信臣竟然还没死，他说自己请了东瀛最强的刺客，很快对方便现身出来。没想到这家伙是假冒的，看见真动刀动枪的场面，被吓得一溜烟跑走了。故事最后，太子的计谋被揭穿，蹲了大牢，皇帝的病也得以痊愈，而麒麟还继续做着大理寺少卿。至此故事结束。本片片名《九龙笔之神兵觉醒》，是一部最新上映的悬疑惊悚电影。影片开场的惊悚气氛营造的还算到位，一些搞笑的故事情节也很不错，可惜后半段剧情漏洞百出，很多场景都有一种强行拼凑的感觉，特效方面更是不尽人意，最终变成虎头蛇尾之作，着实令人唏嘘不已。